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 DP。就在前不久，GPT 5.6 Soul 这款模型在 Codex 中已经可以支持到 EM 的上下文。在之前，它是只针对 APR 用户的支持，现在对于 GPT 订阅用户也是可以支持到的。这里面有些内容比较有意思，所以我们做一个汇总和分析。首先，这期视频是一个基于教学和讨论目的录制的，数据来自网络公开分享内容，仅供参考，一切以官方文档为准。首先，在开始之前，我想请问大家一个问题：Codex 中5.6 Soul 这个模型的 EM 上下文是你所需要的吗？一、二、三，请在评论区或者弹幕中留下你的想法。首先，我们来看一下官方公告，非常简单，我给大家标出了1、2、3个位置。1号位说的是5.6 Soul 这个模型，请注意是5.6 Soul，不是5.6所有的模型，是在 Codex 中可以使用 EM 的上下文。2号位说的是之前这个 EM 的上下文只是针对 APR 的 case，但现在是 GPT 订阅用户可用，这和我们前面解释的内容是一致的。然后关于开启的方式也非常的简单，官方提供了两个方式。第一个方式就是 A， 可以直接修改 codex config 点 toml， 把以下的内容加进去。其实第一行指定的是模型，然后下面两行是指定了上下文和压缩的长度。这个方法修改以后是永久的，就是以后你所有的 codex， 包括 codex CLI、codex VS Code 插件以及 codex APP 都能生效。另外还有一个方式是一次性的，针对一种，比如说你想测试一下这个场景，在 CLI 中，你只需要使用下面这个命令，在启动的时候指定模型并指定参数，其实和上面是一样的，就可以完成开启。这里面的内容有点多，如果你不想手动的去敲呢，你可以这样打开 dprt 点 lab00 点 com， 在1号位搜索 codex， 然后找到这些视频对应的文章。打开文章以后，你就可以在1号位找到对应的内容，直接复制就可以了。然后我们在测试中用这张图来解释一下，用的是 Plan B， 就是一次性的方法，用 codex 命令行的方式启动，在1号位，然后在2号位就可以看到上下文的窗口是 EM， 这个没有问题。接下来想跟大家聊一聊价格，因为大家可能觉得 EM 是一个很好的事情，但是我这期视频其实是给大家泼一盆冷水，我们一点一点来说为什么我尝试说服你们，或者说我尝试把我的想法跟大家分享。首先是关于价格，Codex 的上下文或者说 OpenAI 的上下文，在 GPT 5.6 Soul 的时候有一个分段，就是0到 272K 是一段，272K 以后是另外一段。那么这就是我标出的1号位，1号位叫 Long Contact，这就是长上下文。那么之前呢就是短上下文，短上下文的价格就是2和4，长上下文的价格就是下面的3和5。我们先来看2和3， 2和3是对照的，分别是5、0.5和6.25，以及10、1和12.5。也就是说，输入相关的价格在短上下文的时候是1倍的话，那么长下文就是翻了1倍，就是2倍，这就是乘以2。但是输出的价格是从30到45，也就是说，到了长上下文是乘以1.5倍。但是我的价格为什么标注的标题是乘以2呢？因为随着你的上下文增长，你的缓存读取的价格也会变长，因为你上下文变长了，需要读取的内容变多了，那么这个价格也升了。所以我们姑且认为长上下文你需要付出的价格是短上下文的2倍。OK，接下来是我的一些个人建议。首先，关于新手，如果你不明白什么是上下文，什么是长上下文，什么是价格翻倍，什么是输入输出，这些你都不明白，那么很简单，无脑的选择官方已经设置好的默认参数272，对你是最优的一个解。如果你的项目比较复杂，有一些较长的上下文的需求，那么我的建议是不要让你的上下文窗口超过 500K， 已经是非常极限的一个数值了。至于所谓的 EM 的上下文，我只能说听起来很美好，实际上就那样。
然后为什么我这么说呢？我想通过这张图跟大家分享一下，这张图并不是说它有多准确，只是说它代表一个趋势。我分别标出了1、2、3三个位置，分别对应的是 GPT 5.5 模型在 256K、512K 以及 EM 上下文时的模型能力情况，分别是 87.5、81.5和74。也就是说，上下文越长，它的模型能力降得越低。我再次提醒，这个数值不代表实际数值，我只是用它来表示一个趋势。那么，大家在这里想象一下，上下文从 256K 到 EM， 你付出的是什么？是接近翻倍的价格，你得到的是模型能力的下降。而且这里我想提醒大家的一个点是，随着你的上下文增长，你的对话里的噪音会非常的大，对模型的准确度以及它完成任务和你预期的程度就是正相关的，就是会越来越差的那种感觉。好的，这是我个人的一个建议。我们来做一个比较简单的总结。对于 Codex 来说，最关键的会是什么呢？它不是你的上下文窗口有多长，而是你要合理的管理好你的对话，合理安排才是王道。所以对话管理比长上下文更重要。然后非常非常建议大家要谨慎的对待 EM 的这个上下文的选择。EM 并不是说你只是付出了更多的价格，模型能力可以得到保持，它可以按照 256K 以内的那种工作效率完成后续的256到 EM 的这个额外的3倍的这个上下文窗口的工作效率，其实不是。你需要考虑的除了模型价格以外，要考虑模型的能力，要考虑噪音的干扰，要考虑它的专注力，要考虑很多很多的东西。当然，我这么说也并不是说 EM 就并一无是处，因为很多大模型，或者说基本上主流的大模型都支持到 EM， 但是目前来说 ，EM 只是看起来很美好。我们希望未来它能保持一个均衡性，也就是把现在的256或者272拉伸再拉伸，能够拉伸到500到600K 的一个稳定性，然后之后再出现缓慢的下降，这样 EM 就有了比较好的一个前景。但是目前来说，可能真的只是看起来比较好。好的，这就是这期关于 Codex 中已经开始支持 GPT 5.6 Soul 这款模型的 EM 上下文相关资料的整理以及分析视频的全部内容。如果这期视频对你有帮助，请帮忙点赞和转发。如果你有相同文件想要分享或者遇到相关问题，欢迎留言。我是 DP，谢谢。